你们两个出去抽烟吧。谢长官。哎，好。程大哥，程太太，法医报告出来了，你父亲的骨头变成黑色，真的是中了砒霜的毒。 意料中的事儿，反正日本鬼子就是要我死吧？我看未必。日本人想通过这件事情宣传他们皇军，没必要造假呀。一飞，你爸以前有没有和什么人结过仇啊？那行，程大哥，你先想着吧。哦，对了，日本人已经同意了我的申请，你可以暂时回医院。 但是必须24小时以内有人看着。哦，谢谢你啊，铁大哥。一定是程逸飞。 除了他，还会有谁？兰姨，兰姨，爸还好吧？他的身体没什么大问题，日本鬼子也同意了回医院治疗。那爸有没有吩咐过什么？他说没事儿，上法庭就上法庭，不用怕。阿兰。 逸翔究竟在哪儿？你告诉我，我亲自去找他。喂，二叔。哦，你等一下，妈，二叔让你接电话。嗯。喂，逸翔。哎呀，怎么说，大家都是一家人嘛，有话好好说。 哦，哎，喂，逸翔，喂，那个畜生说什么？他说不上法庭也行，要把银行的70%股份给他。不用管他，我已经告诉他了，最多只能给他800万。就照逸翔说的，给他70%。 按我吩咐的去做，马上就要开庭了，没有时间了。妈，不行，不能这么做啊！我不答应，逸飞也绝对不会答应的。谁不同意我都不管，我不能让我丈夫的遗骨放在法庭上让人看笑话。你怎么那么糊涂啊？这事儿不能妥协的。您不是说了一切由我做主吗？这件事我做主。 我这个当妻子的不能看着我丈夫的骨头放在法庭上让人家看笑话，我怎么对得起我丈夫的在天之灵？我这个当妈妈的也不能看着我儿子都病成这个样子，再上法庭受折磨。妈，我同意。奶奶，你再怎么说也该问问爸的意见啊！而且爸原来也说过，兰姨怎么说我们就怎么做呀。不要再说了，如果你们不答应我，我从今天就开始。 绝食！奶奶，妈，你们一天不答应我，我就一天不吃饭，直到饿死为止。各位同事，我们程家出的事儿，你们大家都知道了，所以从现在开始。 我们银行要停止贷款，必须保证库存有足够的流动资金。兰妈妈，奶奶还是不肯吃东西，怎么劝都不听，都快1天1夜没吃饭了。行，我知道了。请问大家还有什么重要的事要说吗？没有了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就散会吧。是我错怪妈了。怎么了？
刚才二嫂打电话来说，妈为了我绝食了。啊！她还说，如果唐兰不答应条件的话，她就继续不吃饭。到现在已经30个小时了，什么东西都没吃。这30多个小时，老人的身体能受得了吗？等有朝一日我拿到70%股份，我一定要好好的孝顺妈妈。虽然妈以前经常骂我，还老是把我赶出家门，我以为她心里面只有我大哥，相当的偏袒我大哥。但是没有想到，到了生死关头，她还是选择站在正义的这一面。她的心里还是疼我的。我真没有想到，她竟然为了我牺牲这么多。赢了，赢了！爸，我们这次肯定赢了。早知道别说7成，咱们开了个9成嘛。哎呀，7成也好，9成也好，只要能拿回来就好。你以后可一定要对妈好一点啊！还有你，别游手好闲的，以后好好学着做生意。是。妈，30多个小时没吃饭了，你要干什么？想做神仙啊？我们家已经够乱了，您就别添乱了，行不行？我说过了，要我吃饭可以，一个条件，给一祥7成股份，庭外和解。您是饿晕了还是饿糊涂了，妈？给他7成股份，我1分钱我也不给他。妈，那陈霞做些什么事，你这个当妈的会不知道？还那么帮他，手心手背都是肉，您那么偏心宠他，我这个儿子当的我还有什么意思没有？好了，你先要吃就吃，不吃就算了。奶奶，没事吧？有什么事咱慢慢说，身体要紧，别着急啊。妈，喝点粥吧，等你身体好了以后，我再慢慢给你解释啊。奶奶，一个条件，给一祥7成股份。奶奶，又2天没吃饭了。跪！你们跪在他面前求他吃饭，直到他点头为止。我说跪就跪，听到了没有？一菲，唐兰，帮我把铁大虎叫来吧。叫他干嘛？求他让我回家，我想给我妈磕头，求他吃饭，一直到他肯吃饭为止。放心吧，把这事交给我，我已经叫大夫过去看着他了。我跟月亮会尽量说服他，让他吃饭的。唐兰，保住这个家。唐兰，陈一翔，你想干嘛？我还要问你想干嘛呢？你跟陈逸飞真是天生一对啊！他毒死我爸，接下来你想害死我妈啊！你是不是疯了？你给我站住！我问你，那7成股份又不是你凭什么到现在还不答应？我警告你，我妈万一有什么3长2短，你就会落得跟陈逸飞一样的下场，蓄意谋杀。说呀，他娘怎么不说了？你想干什么？程太太，你要有事你先走吧。你竟然敢用枪指着我！哼，我还敢用枪指着你？要不是那天程太太拦着我，我他娘早就一枪崩了你了。我告诉你，你别乱来啊！你知不知道我跟村上少尉是什么关系？那你知不知道我跟吉长中尉是什么关系？吉长又跟大佐是什么关系？是亲家。现在你知道谁的后台更大了吧？啊？
医生，情况怎么样？你们放心吧，已经给他打了吊针，他暂时不会有事的。哎，妈，你醒了，饿不饿？我帮你弄点粥。奶奶，什么呀？奶奶，奶奶，奶奶还是不肯吃饭。奶奶，哎，奶奶，你放心，我不是来让你吃东西的，我是来告诉你一个好消息的。我呀，我跟桂花香要结婚了。是啊，奶奶。哎，您不会嫌弃我吧？奶奶开不开心？给一享7成股份，庭外和解。奶奶，我都要结婚了，你不开心吗？奶奶。奶奶。我说，给一享7成股份，庭外和解。等等，妈再也经不起折腾了。逸翔究竟在哪里？我去跟他谈。还是我去劝劝妈吧。我才是原配夫人，唐兰。唐兰，我平常不太说话，但是现在我不得不说了。你扛不起这么大的责任，也没有资格扛。你别再折磨妈了。你要是再这样，我们连姐妹都做不成了。我可要不客气了。说完了吗？唐兰，唐兰，常老太太，咱别这样，针也不打，饭也不吃，身体器官可要受到损坏的呀。奶奶，你是不是要我们全部跪在您面前磕头，您才肯吃饭呢？月亮，你们大家先出去一下，我有话要跟妈聊聊。哦，唐兰，你别再刺激妈了。我有私话要跟妈单独聊聊，可以吗？走啦！哎，医生，我们先出去吧。微风，走，走吧。走，细雨，走吧。我们先出去，走。妈，我有几句话想跟你聊聊。来，慢点。妈，你还记得几个月前？全家上上下下都在说，我嫁入程家是另有企图的。当时我心里真的特别委屈。可是我很感激您，在最关键的时候，您站出来支持我。您那天说的几句话，我永远都忘不了。您说，我的眼睛就是最好的证据。阿兰是我的好媳妇儿，你们大家都得无条件的支持她，因为她做的每一件事情都是为了我们程家。我当时听了，心里特别的感动。可是后来我又觉得，您只是嘴上说说而已。因为到了最关键的时刻，您还是希望我能听您的意见。您从来都没有真正的信任过我。程逸翔经常说您偏心，我觉得他说的没错。您确实是偏心，可是您偏心的不是您的大儿子程逸飞，您偏心的是您的小儿子程逸翔。您虽然嘴上经常骂他，可是您心里一直在纵容他。恕我直言，他变成今天这个样子，难道您就没有责任吗？还有，
你有一个从来都没有见过面的孙子，你还不知道吧？程以翔在外面藏了个女人，到现在儿子都快20岁了，他跟您一样的纵容他的儿子。我相信这小子迟早有一天会变成一个怨天怨地怨人的废物，跟他爸一样。你没生过孩子，你不知道当妈的和儿女的骨肉情。是，我是没生过孩子，我是没您了解，可是我了解，您为什么想让我对程逸翔妥协，庭外和解？您口口声声说，是怕丈夫的骨头摆在法庭上被人笑话，可我觉得这只是一个小原因，最大的原因是，你心里很清楚，逸飞是清白的，可是您害怕。您害怕您的小儿子变成一个众所周知的不孝子，变成一个人人喊打的过街老鼠。您更害怕的就是，您的儿子再也不会回到您的身边，您会永远的失去他。妈，您好好想想吧。逸飞已经快走到了人生的尽头了，难道您还希望您自己间接的害死您的小儿子吗？程逸翔，他给了日本人那么多好处，如果有一天永业银行落在他手里，你觉得那些贪得无厌的日本鬼子会放过他吗？再说，您作为一个母亲，您说句良心话、公正话，您真的认为您的小儿子能够打理好这个银行吗？开银行不是开杂货铺，没有那么简单的，弄不好就会粉身碎骨，死无葬身之地。您难道真的希望看到白发人送黑发人吗？对不起，我知道我这么说非常不孝，我说的句句话都刺伤了您的心，可是我说的句句话都是肺腑之言。我真心希望，在逸飞死之前，你能还他一个清白。我也希望您不要让您的小儿子走上不归之路，永远都回不了头。当然，我求你一件事情，你能不能答应我？只要我能够做到，你说。不管我在不在这个世界上，不管我们程家发生什么事，如果你有能力，请一定帮我保住小儿子的性命，可以吗？好，我答应你。谢谢你。那我们婆媳俩就说好了，一言为定。好。一言为定。我饿了，我想吃东西。我这就给你去拿。来喝粥，慢慢来啊。好点了吗？来，再来一口。来。少伟，你这么急着找我有什么事吗？我们抓来的那个法官已经看完了案子的所有文件。他说，你的父亲的确是被砒霜毒死的，但是没有证据证明是程逸飞干的，所以这场官司我们未必会赢。不是他还会有谁呀？除了他，还有谁能干出这种事儿来？我爸跟任何人都没有结过仇的。洋鬼子的法律讲证据，你跟我喊有什么用？要不然就麻烦少尉您跟吉长中尉还有大佐说一说，请他们帮帮忙。我相信那些法官他们也只是装装样子，到后来他们还不是都得听你们日本人的吗？陈一翔，我帮你是为了那3成股份，大佐和中尉
凭什么帮你？那我再拿出1成股份给他们。没错，你是要再拿出1成股份，不过不是给他们，是给我。啊？我费尽心思做了那么多事情，只拿3成，太少了。我要4成。你听着，在开庭之前，你最好再多给我找回一些证据来，别让官司输了，害得我什么都得不到。你得明白。明白。喂，二嫂，我是一翔。哦，一翔啊，你不是忙着打官司呢吗？怎么还有时间往家里打电话呀？二嫂，你听清楚了，请你转告妈，念在大家都是一家人，母子一场，我再退一步，6成半。只要给我银行股份的6成半，我马上庭外和解。我跟你说，这已经是最低限度，别再跟我讨价还价了。畜生！以后别再叫我妈，全当我没生过你这个不孝的东西。妈，妈，别生气。妈，怎么？哎，让开，让开，让开！哎呦，哦，哎呀，停一下！哎，先生，你没事吧？哎呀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！你看你干的，你是程一翔吧？我是柴叔啊，记没记起来？开药店的柴叔。小时候你们兄弟俩经常在我门口玩，我还经常拿话梅给你们吃，记不记得？哦，好像有那么点印象。我还有事儿，我先告辞。我这次从虹口来，就是找你和程老太太的，要不我们一起走？你找我们有什么事儿吗？关于你爸爸被毒的事。哎呦，陈叔，这边请，这边请。这个酒楼呢是我朋友开的，我们到里头坐着慢慢聊。哎呦，你还有钥匙呢！来，里面请，里面请。好。柴叔，你到底知道些什么？哎，一翔，我对不起你父亲。怎么回事啊？来，先起来，您先起来。来，你说。一翔，真的不能干缺德事，要遭报应的。3年前，我小儿子上山采药，被毒蛇咬了一口，毒死了。半年前，我大儿子跟人结怨，结果被人下毒毒死了，这一定有报应。要不然，我这2个儿子怎么都被毒死了呢？柴叔啊，你儿子被毒死关我们家什么事儿？我只想知道我爸的事情。你说，我爸是不是被我大哥下毒害死的？当年，确实有人从我这儿买走1包砒霜，给了我很多钱，而且要我发毒誓，永远不说出去。可那买药的不是你大哥程一飞，是另有其人呐！啊！凤萍，哎，大姐，听说你要出去一段时间。啊，
我表弟病得挺严重的，我想赶紧去，或许还能见上最后一面。魏峰已经跟我说过了，可是现在兵荒马乱的，你一个人出去，我们都很担心。大姐，我跟表弟的感情非常的好，况且现在时局已经稳定多了，我快去快回。还是叫几个下人跟你一起去吧。啊，不用不用，我自己能行，我小心一点就好了。魏峰啊，照顾好巧姨啊。哦，路上小心啊。哎。哎，这是哪儿啊？哎，给我拿来！哎，你把行李还给我！你干什么？是你？你把我锁在这儿干什么？二嫂别紧张，我们是一条船上的人。今天请您过来是有点事情想请您帮帮忙。什么事？陈逸飞毒杀亲父已经是板上钉钉，可是法官呢觉得证据还是不足。我知道，当年是陈逸飞叫你去药材铺买的砒霜。如果你今天肯出来作证的话，你是不是疯了？程逸飞从来没有让我去买过砒霜。二嫂，你别紧张，冷静一点。我知道这件事情呢，你是不会轻易答应的。毕竟嘛，让你出庭作证，就表示当年你是共犯，对吧？不过你不用害怕，我已经帮你把所有的退路都给想好了。到时候你在法庭上面只要承认，的确是陈逸飞叫你去药材铺拿了一包药，至于里面到底是不是砒霜，你什么也不知道，这样你就完全不用负任何责任。神经病！程逸飞真的没有让我去买过什么药。你到底开不开门？再不开门，我可喊救命了啊！二嫂，我们俩合作那么多次，你也曾经跟我说过很多遍，陈逸飞从来没有把你当成妻子看待。他做这些伤天害理的事情，你干嘛还护着他？行，等我拿回永业银行之后，我分半成股份给你，行不？逸翔，我是恨那个男人，要不我们怎么可能合作那么多次呢？但是他真的没有让我去买过什么药。你到底开不开门呢？真的没有？我对天发誓，如果他让我买过药，我就不得好死横尸街头。这样你满意了吧？他真的没有让你去买药？把钥匙给我吧。真的没有。那柴叔为什么要这么说呢？你胡说些什么？怎么又冒出个柴叔？以前在我老家附近开药铺的柴叔啊。没印象。没印象？刚才柴叔来找过我，他明明白白的告诉我，当年是你找他买的砒霜，你当时说要用来杀虫，结果当天晚上我爸就死了。事后，你给了柴叔很多首饰和钱，叫他不要跟别人提到此事。你现在敢在我面前再说一次，你不认识柴叔？你别诬赖我，他说什么你就信什么呀？他都70多岁了，他早就老糊涂了。放开我！你今天不把这事交代清，休想离开这儿。毒死你爸的是你大哥，又不是我。他想霸占遗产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那这对龙凤镯你怎么解释？你没想到吧？柴叔这么多年都没把它卖掉。你看清楚，上面除了一条龙一条凤之外，还有个橙字。当年我爸打了2对，一对给了大嫂，另外一对给的就是你。真有意思，这个镇上除了你家姓程，就没有姓程的了。你不是说大嫂也有一对吗？你怎么不回应他？你还想跟我狡辩是不是？好，我现在马上带你去见陈逸飞。走，跟我走。人无故走，为什么要见他？我不去。我要带你去见陈逸飞，我还带你去宪兵部。你知道的，日本鬼子酷刑，不怕你嘴硬。走，走，起来，跟我走，走。今天
天如果你不敢跟我走，就证明你是杀人凶手。走，跟我走，走！二叔，二叔，你放我一条生路吧！你以后要我帮什么忙，我豁出老命也帮你。好，你告诉我，你当年为什么这么做？说，你只要说出实话来，我就放你一条生路。说。其实老爷也有责任，他对我有那么大的成见，他让一菲休了我，他要把我从程家赶出去。胡说八道！我爸从来就不是那样的人。我告诉你，我要听实话，你听不懂是不是？你听不懂的话，我就打断你的腿，信不信你？我说，其实要怪，只能怪你大哥，他把我娶进门，从来就没有把我当妻子。我不是真的要偷男人，我是想要刺激他，让他以后对我好一点。这跟我爸有什么关系啊？有一次，你爸和一菲出去谈生意，我就跟那个男人在一起。谁知道你爸说身体不舒服，就提前回来了。他看到我跟那个男人在床上，你知道的，我不能让一菲知道这件事情，一菲会杀了我，还会杀了那个男人。荒谬！天底下怎么有这么荒谬的事情？本来应该是陈一菲杀的，怎么又冒出一个吕凤萍出来？我22年的努力全为了揭穿他，怎么会是这样的结果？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？老天爷，你这玩笑开的也未免太大了吧！陛下，你放我一条生路吧，好不好？死有余辜！奸人，听清楚，如果你想留着这条贱命，你就跟我上法庭指证，陈一菲是杀人凶手。如果你不这么做的话，我就马上把所有事情全部抖出来，要么陈一菲死，要么你死，你自己选。可是阐叔，别管阐叔了，我跟日本人会解决的。我们本来就是一条船上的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，你别想逃走，我会派人随时随地监视着你。你要是敢动歪念头，你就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陈一菲，你干的好事！陈爸爸死于非命期间，篡改遗嘱，霸占所有家产，一分钱都不留给我。死有余辜！畜生！畜生！妈，你不是回去见表舅了吗？是啊，妈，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
我在车上呀，感觉身体不太舒服，这心脏呀，砰砰砰砰砰砰，直跳。这家里现在离不开人，想来想去，我还是不走了。要不要找个大夫给你看看？哦，不用了，这阵子经常这样，休息一下就好了。哎，国家这样，家里又这样，谁不心惊胆战的呀？也许真的休息休息就好了。微风细雨，快把你妈的行李拿上去啊！哦，好。哎，你在家呀？怎么不开灯啊？饭吃了吗？要不要下去给你买吃的？不用了，没什么胃口。你不会是官司出什么问题了吧？没问题啊，能有什么问题啊？你当我第一天跟你在一起啊？你这有事没事全挂在脸上了。我今天见过凤萍了。凤萍是谁呀？程逸飞的二老婆。哦，你去见她干什么？有一句话叫做“多行不义必自毙”。大老婆贤良淑德还嫌不够，还要再娶一个二老婆。你把二老婆娶进门来，你好好对待他们，可是你对人家又不好，人家好歹也帮你生了一对女儿，结果这个二老婆跑出去偷汉子，难道这些事情跟这个做丈夫的一点关系都没有吗？娶那么多老婆干嘛？把家里弄得乌烟瘴气，还不是他一手造成的？你管人家娶老婆不娶老婆干什么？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好好管管咱们的官司吧。我刚才跟孝文出去吃饭，这满大街的报纸可都在报道这件事。是吗？好，这个官司一定能赢，我看一定能赢。下个星期就要开庭了，程大哥，你的心情怎么样啊？不就打场官司吗？什么大风大浪我没见过啊！啊！月亮，爸就要上法庭了，这能不能活着回来还是个未知数啊！爸心里两个谜底，一直无法揭开，这走的也走不安心。你大虎哥这个谜呢，他狠心不说，我拿他也没办法。你爸跟你说话呢，你老看着我干什么？我有看着你吗？你说呢？你是爸的儿子，能告诉爸那黑布先生是谁吗？我答应过他，我不说，我就永远都不会说啊！别说你快死了，就到我快死了那天，我都永远都不会说。我说程大哥呀，很多事情啊，你就别问了。有些事情啊，你可能越想知道，就越找不到答案。反而你把它忘了，谜底自然就揭开了。你信不信？我信，我信。反正啊，你别忘了我在巡抚房跟你说的话就好了。这一点我不会忘的，我一辈子都会记得。哎，等会儿，你们在巡捕房说什么了？是不是有什么事儿瞒着我呀？啊？他不说，他不说，我为什么要说啊？那要说，大家3个一块说啊。对呀，这么说，现在一共有3个谜底了。那看来就我最吃亏了，我一个都不知道。哎呦，程太太，吃亏是福啊，知道的越少越好。当然，说正经的，说正经的啊，你有没有后悔加入陈家？当然有了。当初啊，我只知道程家是个龙潭虎穴，但我没想到会发生到现在这个地步。这事情是一件挨着一件，没完没了啊！你知道这个义字有多难写吗？啊？月亮，你知不知道这义字怎么写啊？义字有那么多，你说的是哪个啊？义字呀，上面是只羊，下面是个我。
就是要把我们，把自己，随时当成一只任人宰割的羊。这是牺牲，你明白吗？明白。上面是只羊，下面是个我。程月亮，这么巧，大虎哥，你说怎么这么巧啊，大虎哥？你跟了我一路不累吗？累。我们找个地方喝杯酒，聊聊天。我不会喝酒。破个例，你少喝点。今天是你老朋友黑布先生的忌日。月亮就是你的名字，坠落人间的一个天使，你的心淳朴的演绎，什么是寂静，给了我一个不一样的意义。不管狂风还是暴雨，理想依然曾在你心底，默默地承受着冲击，还没有放弃，依然存在心中的轨迹。眼前的障碍，不管是否诅咒，还是个祝福，让未来去感受。你让我真切地相信，坚持到最后，就是幸福出现的时候。看着你祝福在心头，多少个春秋，陪着你不管天长和地久。相信你感动了天地，一切的诅咒，就让祝福酿成的美酒。明天的一切也被今天左右，满天的黑云，月亮就在背后。你让我真切地相信，坚持到最后，就让幸福出现的